经过考量，跟这一年打下来，在台湾，然后跟这些队友，不管是老板还是领队还是教练还是队友，相处之后，发现另外一种棒球，虽然不是最好的，可是它是一种精神，是一种努力，然后去奋斗，然后大家同心协力的去做一件事情，然后。 不管结果怎么样，可是，在那当下过程是快乐的，也是打球这么来，可以享受到这种什么是棒球或者怎么样。可是，我觉得这今年我觉得真的很快乐。当然，我留下来以后，明年是确定，可是以后我不知道有没有这机会，或许有，或许我会去，我现在也没有办法做出一个决定。但是，至少今年。 下来，我明年一定还会留在台湾继续打职棒。那我会跟这群队友、然后教练、然后老板一起努力。然后我觉得我们尽力、尽全心力去打这个球，让这个比赛更好。也许我们不是最好看的，但是也不是最丑的，可是却是最可爱的。然后。 那种精神，然后看到他们的成长，看到他们的努力，我觉得让我很感动。因为我们队上没有一个是中华队的队员，也不是每一个都是很好的选手。可是，一整年下来，到总冠军赛，到亚锦赛。 可是我从来看不到他们紧张，甚至我比他们紧张。可是他们，我看不到他们会紧张，而且他们做的确实有比我好。可是他们的进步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棒球，可是不是最好的。可是就看到他们喜爱棒球而努力，然后尽自己所能做到自己。 的能力极限已经达到这个极限了，可是他们就是继续努力到这个极限，然后做出来给人家看，然后我觉得他们真的很棒这样子，然后就考虑很多，感受到他们对棒球不同的观感的时候，看到他们在球场上这样子，我觉得我想再继续跟他们奋斗一年这样子，谢谢。 我想谢谢金峰这样的一个说明哦。那么非常的清楚的这样的一个心路历程。那么我想不晓得现场有没有媒体记者？这个部分我想会比较高吗？<笑>这是一个好问题啊！我想当初我们去年在签约的时候，我们一签是签6年啊，前三年的薪水在去年都已经定了。 薪水就按照合约来走，但是 bonus 的话就不一定了，那就看他个人的表现了。那我想在这个地方，我想顺带一提的是，其实欧力士队他提出的年薪的条件远比我们这边来得高，远比这边来得高，但是数目字我想我们这边就不方便透露。但是金峰愿意做出这样的一个决定，我想就像他刚刚讲的这样的一个。 心路历程来讲，所以对我们来讲，我们是觉得非常的，感谢，也感佩他这样子做出这样的一个决定。那么，我们也真的是蛮希望，就是说大家一起共同来努力，为台湾这一块地方的棒球运动呢，继续的一个发展跟奋斗。那我要补充，我要谢谢他们那个欧力士球队，那我要谢谢那个教练，那这7年来我在那边。 的努力也获得他的肯定，然后他也愿意再找我做一次他的队员。那我有跟他们沟通过，但是他们说你要不要再考虑，至少2至3个礼拜。那我跟他说好 ，OK， 但是我跟他讲说我可能不会去，但是我还是要在这里谢谢他们。但是我不知道他听得到听不到，但是至少真的很感谢他们再给我这次机会这样子。 或许明年的话就不一定了，对不对？那既然决定。
我常常在回答，就是今年跟去年一样，不是我个人，就是我们球队的成绩。那我相信每一年的目标都是一样的啦，没有人要打第二名啦，也没有人要打最后名，也没有人要打不好的。但是这个过程就是我刚才讲的，大家团结去努力而得到一个结果。那这个过程中有辛苦的，然后也有快乐的，也有也许不好的，可是但是最终是一整年的辛苦，大家去争取到来的。那我也希望我们明年还能去打亚洲职棒大赛，希望明年赢人家一分，不要输人家一分，这样子。谢谢。陈金峰刚刚提。